译者汤世明，林良哲彰化报道。新竹市合作金库竹堑分行今天下午发生抢案，犯案的男子潘建元39岁，持枪抢劫后上吊自杀。记者也找到潘男的父亲，他表示儿子很孝顺，无法想象他会持枪抢劫银行，目前真不知道要如何面对此一现实。潘建元在行抢时朝男行员赖伟达明开一枪，造成赖男死亡，而他逃往案发现场附近的一栋豪宅大楼内抢匿，警方封锁大楼及附近路口并逐层搜索潘男，自知难逃法网，在大楼内上吊自杀。潘男的父亲住在彰化县深港乡，记者今天晚间前往采访时，潘男的父亲还不知道自己的儿子竟然犯下重案，而且已经上吊自杀。他一听见此消息，满脸惊恐并哭泣，表示自己完全无法置信。随后当地民警也来到其住处，告知其子已经死亡之事时，潘男的父亲表示，儿子目前未婚，自己一个人住在台中市，从事漂流木与一品买卖，有时还会拿钱回家，偶尔也会买些好吃的食物，特别从台中带回来彰化，算是孝顺的儿子，完全无法想象他会持枪抢银行。而潘男的母亲表示，儿子在本周二有回家一趟，向他拿了2万元，当时也没说要做什么，但他当晚做了一个噩梦，心中就相当担心，没想到发生这种悲剧。今晚7点左右，潘家二位老人家搭车北上认尸，他们表示真的无法相信儿子会犯案并自杀，希望能看见尸体，确认是否是自己的儿子。自由电子报关心您，自杀不能解决问题，勇敢求救并非弱者，社会处处有温暖，一定能度过难关。自杀防治咨询安心专线0800-788-995，生命线协谈专线1995，张老师专线1980。